再来看时代力量的立委陈昭华指控讲，为伫新竹宝山的有钱家园建案违法扩建。虽然这扩建案捌做过宽频变更的比查，也毋过这比查案是违法的，应该是无效力，所以要求讲环境部应该爱调查。是这起新竹宝山有欠家园的建案，时代力量立委陈昭华指控建商涉嫌违法扩建，而且出现基地降低问题。针对这点，新竹县政府已经驳回讲这是不实的指控，开发案拢照开发许可内容来办理。不过陈昭华早起搁一届开记者会，讲这个案迄当阵做宽屏变更，所干那有比查，经过比对，这个案件的开发面积毋但无缩小，还阁新增加42栋建筑物。很少看到这样子通过环评，然后他爱怎么盖就怎么盖，就以市值来计算，我们就是好几亿啦哈，我们估是说5亿。陈昭华表示，宽屏变更案无是一个新查，颠倒是用比查，依法是开发案产能或者是规模降低。不过开发单位虽然讲起人家厝的比例有降低，不过国土保安用地、甲公有地拢加几啊栋建筑物。不离那阵啊，讲地动，你的厝上边啊，遮你个按落去啊，确实是一个很大的瑕疵。我们要求要撤销这个备查。107年的备查内容跟现在执行内容是不同的，这一些事实跟这个相关的疑义呢，那当然应该要由这个县府来做厘清哦。这个开发案到底敢有违反比查的内容？环境部表示，需要新竹县政府来厘清。不过陈昭华指期讲，这是纠权兼裁判，所以会告发。那环境部环境管理署指出，这个案若无以环评审查的结论来执行，会要求开发单位提出环境调查，甚至是影响对策。记者综合报道。